又上早八了，好久没上过早八了。那个闹钟没叫呀，我还设了3个闹钟都没有把我叫醒。就是好久没上过早八了哈，这个脑壳头那个肌肉记忆已经没有了。看嘛，现在这个眼皮都还在打架呀。哎呀，我不是真的是很恼火。找不上，哎呀，车来了，对，师傅上一脚啊，师傅上一脚，我要坐第3排。哎呀，天哪！哎，总算是坐的，啊，好困啊！这个车子还是要漏风啊，脑壳现在又卡啊，我现在生无可恋。但是看到这么多的人跟我一起去上早八，我的心情顿时就疏通了不少。要不好过，大家都不要好过啦。想坐车提醒您，可真是早八呀！了。